乐圈里，感觉所有人都有不老的神气功力，但是最让人觉得佩服的还是刘晓庆的不老神功。63岁年龄都已经开始被称为奶奶了，但是63岁的刘晓庆却依旧过得像20出头的年轻人一样，真的很让人羡慕。因为在线的颜值和超高的演技让她成为了许多人的女神，最先喜欢她的那一批人都已经结婚生小孩，甚至都已经当爷爷奶奶了，但是现在的她却还会经常去健身，拥有那些年轻人都会羡慕的身材，不老女神的称号真不是白来的。在微博上他也曾经说过，在他看来，保持年轻的最好方法就是运动、体育、锻炼。有很多网友表示，这三个词不都是同一个意思吗？所以对于他来说，之所以他可以一直这么年轻，都是因为他一直都在坚持运动健身。虽然我们对抗不了时光的流逝，但是却可以拥有年轻的心态。而且在他晒出的游泳照中，可以看到他的身材还是很好，一点都不像是63岁的人该拥有的身材。说他只有20岁肯定都会有很多人相信，看到63岁的刘晓庆的身材都还这么好，还这么美丽，屏幕前的你有没有一些心动？健身不仅仅是适合年轻人，健身是没有年龄界限的，拥有好的生活习惯和好的心态就会拥有好的生活，所以现在赶紧了解一些简单的健身姿势。